欢喜快乐，今天晚上有你美好的带领，在何牧师、师母以及我们众同工，还有我们的叶会长来到这个家，主啊，你要祝福从这个家开始，让我们每一个家都建立读经祷告的祭坛，都有圣灵的同在，耶和华祝福满满，让我们出也蒙福，入也蒙福。主啊，若是出于神的美意，让我们每一个人甘心乐意。愿意成为基甸会的会员，也愿意成为基甸的精兵，让我们凭信心仰望你。在信的人，凡事多人，也要完全给我们成就大事。谢谢你，奉耶稣的名祝福祷告，阿门。纽约州的基甸会，他们希望我们在11月的时候能够成立一个华人的在法拉盛的分会，是我们在10月24号的那一次的。刚刚讲的月例会，纽约州的他们呢叫做 State Cabinet 州的那个负责的那个小组呢，他们会来考核我们这一批新人参与的情形。他们希望我们最少要有10个人，那到现在我们只有8个人对不对？那所以呢，我们真的是需要在这个方面要加一把劲。很多的事情，如果你不去参与，你不晓得人家怎么做。10月24号的月例会呢，希望所有的咱们这个新加入这些华人的会员跟这个辅助会员都能够出席。郑辉啦，像那个陈菊啦，像董涛啦，都去参加过这个发圣经的这个工作。其实晓得基甸会其实不只是我们以前想象的，就是旅馆里面摆圣经那么简单。那还有发圣经，怎么发圣经？你有些地方你要怎么说怎么做？就像刚刚讲的，这个颜色有红的、绿的，这个蓝的、黄的、白的，你怎么发？尽可能的，我们要学，好好的学到了，那我们以后才能够做得出。我们的目光其实不是在法拉盛，就像刚刚讲的，我们也许以后会成立一个第2个华人的分会，不一定在法拉盛，也许在Brooklyn，也许在Chinatown，我们不知道。但是很多的需要在那里。就像我们现在为什么要成立一个华人的分会？因为我们有一些弟兄姐妹们在英文的沟通上是有点问题，但是这并不拦阻我们想要参与神的事工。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责任扛在我们肩上 ，State Cabinet。还有呢，这个美国的总会都能够信任我们，说我们可以把这个火把传下去。我在中国大陆的时候，我看到大陆上是有一些旅馆里头有圣经，但是只有选择性的重点，就是摆给人家看。那很多地方我去的别的地方的旅馆都没有圣经。那我们需要就是说，慢慢的把这个火把要传回国内去。但是怎么样做到内部？没有今天这一步的话是做不成的。今年是第37届纽约市的，就是说他们称为 Blitz NYC， 就是在纽约市疯狂的发圣经，他们的目标是40万人。要扩大阵间。这个 Blitz 本身是有点像是那个暴风雨的那个味道，就是我们要在纽约市就是把这个圣经这样。以暴风雨的方式这样发放出去，那他希望发放40万本，40万本需要很多的钱，也需要很多的人。那所以呢，就是说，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已经报名，就是说参与这几天中间的某一段，因为你不可能说全部都参与的话，你可能参与一段。事实上，有很多人是从比如说佛罗里达飞到这里来，住在这边住这1个礼拜，就是为了发这个圣经。我们如果要在华人的社区里面把这基甸会这个精神发扬出去的话，我们需要更多的人。2013年会是一个不一样的一年，今年他们看到2013年对他们是绝对不一样的一年。你要是买了那个基甸卡，比如说我今天给那个何师母写了一个卡片，说我非常的感谢你，然后呢，为了你的缘故，我愿意捐2本圣经。那结果他1本圣经5块钱，那你就放在那个基甸会，就因为我送给他一张卡，他晓得我用他的这个理由送了2本圣经，那基甸会就会收到那个10块钱，然后就可以买到了2本圣经就可以发出去。
积少成多了。那我们纽约市是一个被祝福的地方，全美国都支持纽约市的发放圣经的工作。要做基甸会的工作，要有人把这个圣经发出去，要有钱才能买到圣经。10月6号有3个教会已经同意，就是做那个基甸主日的这个见证。那这是一个很好的开始，希望有更多的人在10月24号那天一定要出席，或者是甚至在这之前，在6号到11号之间都能够参与这个在街头发放圣经的工作。很想去，这心里非常想去，可有的时候生活中实际的情况摆在我们面前，我们要怎样去？所以说，在这方面我们需要神给我们就更多的这方面的智慧，怎样去把我们的自己的时间去分配起来。我可能就是以创作为主，董姊妹呢就多辛苦一点，多参加一些基甸会的活动，力所能及的呢去多这个发福音，所以呢作为一个基甸会的会员，也有这个义务，以后还会随着信主的时间和这个学习圣经的知识的增长，和这个生活在这样的一个神恩典的国度里，会坚强起来，也会像300勇士那样争取做个精兵。好，谢谢大家。那真的是上帝，为什么呢？因为去年我在台湾的时候，大概就是9月份的时候，第一次参加台北北九智会的早上的聚会。当然有教授、有律师、有医师、有 professional。读圣经，大家分享一下。祷告事项全部写出来的，为台北祷告，为国际全部写在周报上了，然后大家轮流念一遍。而这么简单的话呢，我们教会陈开明弟兄适合来做基甸会的，因为他个性也很内向，他很坚持，只要他认同的话，就一定会全力以赴哈，会坚持到底的。我说如果他来做，他很适合啊。后来他正巧回到台湾，我就带他参加牧师的同工会哈，也介绍基甸会的人跟他认识。我也认为说，教会感动陈弟兄来负责我们纽约的华人基甸会的成立事工哈。我也蛮看好他的，因为他的确也愿意就出力。然后呢，他也是在我们教会当中还算经济能力还算可以的。我们教会很多人都打工族的，他还算可以的啊。然后我觉得他是最适当人选。可是呢，回来之后跟他谈了很多次，他就觉得说神没有感动他，他完全没有受感动。其实我在台湾的时候，除了想到他，我就想到另外一个人，就是叶汉忠。叶汉忠，我说上帝啊，到美国要去推动这个华人基甸会的话呢，我说那叶弟兄应该是挺适合的啊，但是叶弟兄也挺忙的。然后呢，不知道如果跟他谈谈的话，到底他会怎么样做决定？没有想到他呢，第一次听到基甸会的意向分享的时候呢，他就很热衷，而且很委身，也很愿意承担。最后呢，他填表格申请的时候，竟然是申请终身会员。我们要更多的成为主的器皿的话呢，就要学习基甸勇士了。所以我们感谢主，我们连续几次查经都查基甸勇士。今天虽然没有机会查，但是透过廖牧师，我相信也给我们很大的带动哈。所以希望10月24号大家一定要来参加甚至呢，在这2-3个礼拜呢，我们好好祷告，求主帮助我们每一个人，好不好？找一个人，今天廖牧师来这里，我相信绝对不是偶然。为什么？廖牧师是在基甸会当中受造就装备，最后呢能够为神发光发热的一位。台湾呢已经有大概54年的这个历史。那我刚刚进去的时候是20多岁，因为我20多岁才信耶稣。看到老前辈都是董事长、总经理，都是很有社会地位的人。我这个小毛头一进去，哎呀，都是就向他们学习。这个老前辈他们的信仰，他们的为人他们的生意是正派经营，绝对不像我以前文化同流合污。做生意还没有信耶稣以前，1天2包香烟，而且呢要喝花酒要吃喝玩乐，到处就是这样，过1天就是混1天。结果呢，发现都是虚空的虚空。我就信耶稣以后不必请人家抽烟喝花酒，都不要，正派经营。而且呢，生意照常来，人家还更肯定你。哎呀，你们这个人是真正是人格者，说话算话，是诚信的。
越跟你做朋友，我的业绩越做越好。上帝就这样引导我，所以我加入了这个基甸会以后我向这些老前辈学习他们的信仰，他们的为人，而且他们是怎么样来追求他人生的道路。很奇妙，基甸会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每天读圣经，因为出于神的话，没有一句不带能力的。所以如果你每天读圣经，那么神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啊，路上的光，才不会给我们误入歧途，这是很重要的。神的话就是灵，就是生命啊！我们要把神的话藏在心里，免得我们得罪神。你看，草会枯干，花会凋谢，唯有神的道永远长存。所以我们要把神的话当作食物吃了，好像我们在吃三餐一样。如果你有神的话，永远不渴活水的江河永流在你身上，你就活出那种泉源就是取之不竭，用之不尽。所以我们每一个人的心灵能够满足我们心里面的空处呢，唯有神的话。神的话满足了以后，你就有活泼，有喜乐，就是这样。所以基甸会很强调，就是每天要读圣经。那第二个宗旨，他要常常祷告。你做一个读经的人，做一个祷告的人，祷告就是呼吸。如果没有呼吸，一定会断气，就死了。如果没有吃饭，会饿死了。所以这两个是属灵的一个很重要的，读经、祷告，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则。那再来呢？基甸会的第三个很重要的就是一个分别为圣，不可以同流合污。我们做事情一定要分别，什么是神的，什么是属于恶的。我们一定要做圣洁的事情，一定要分别为圣。再来，一定要有信心，做任何事情一定要有信心。还没有看见我就信了，这才是信心。我看见才信，这个不是信心。比如说我们现在要成立这个分会，何牧师母他们看到这个意向以后呢，这个华人要成立，这个一种信心可是呢，国际可能不许可因为这个也是以美国为这个基甸会，怎么可以华人在美国的地方成立呢？可是若出于上帝，这个信心就从没有成为有你看，就召集以后，今天就有最少也有我们这几个人那基甸本来为什么用基甸这个名字？因为基甸的成立就从美国创办的。以前有2位商人来，这2个商人来邀请很多商人或者是给教会的人来推荐，愿不愿意来成立一个送圣经的这样的一个单位。结果一发现只有3个人来，不多了。最后呢，他们还是凭信心说，我们就来一起来，3个一起讨论，一起祷告，我们要成立的这个名字叫什么？结果他们就从圣经里面找到这个基甸，本来要3万人，变成300人，以少来以寡击众，能够靠得主的恩典变成基督精兵，不要乌合之众几万人，我们只要300个勇士就好。所以他们要学习基甸的勇敢，基甸的谦卑，基甸的靠上帝，所以就用这个名字叫做基甸会。你看，从3个人开始变成世界有190多个国家，基甸会就是赠送圣经，把神的话免费送给5个单位。第一个是饭店，所以你看，你一到旅游到世界各个国家，你一个大饭店一定有圣经。是的，晚上你如果很心灵虚空，你就可以抽屉一拿出来，看到圣经。那第二个呢，就是医院都有基甸会的圣经，所有的监狱都免费送圣经。学校、精简单位